白小曼，你疯了吧？就是你，你装什么装？明明就是你联合大家站队服我的。白小曼呢？对啊，白小曼呢？你们看到白小曼了吗？这个白小曼，她从初赛的时候就处处针对莫非姐，说不定就是她。而且这套衣服就是她穿的，她现在把衣服弄坏了，人就跑了。 陆竹君，少在那里血口喷人！方总监，我觉得这事儿是有心之人想要趁机陷害我。这个人知道我跟莫非关系不好，而且也知道我要穿着这件衣服上台，所以想让我来背这个黑锅。哼，贼喊捉贼，你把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！你说谁贼喊捉贼？你有证据证明这是我做的吗？那你有证据证明这个不是你弄的吗？ 有吗？你们是不是都觉得这事儿是我做的？好啊，你们拿出证据来呀！我白小曼绝不平白受这个冤枉。你不要在这儿瞎说。好了，现在都没有证据。你少在这里猫哭耗子假慈悲了，这件事情必须查清楚，否则我跟你没完。好了，我先看看怎么回事。 今天从做头发化妆开始，我所有时间都跟大家在一起。这些，你们七组的模特可都是看到的。七组的其他模特呢？你说，你有没有看到白小曼弄坏衣服？我，小曼姐的确都跟我们在一起。哼，你好好的想一想。 他确定一直跟你在一起吗？小曼姐去换衣服的时候，在换衣间换的，没跟我们在一起。所有人都是在后台直接换衣服，你为什么到换衣间换衣服呢？对啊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吗？就是。方总监，真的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你能不能相信我一下？ 你是了解我的，我这个人是要看到证据的。白小曼，你知道这一件衣服对莫非来说意味着什么吗？你知道他为了这个决赛，他花了多少时间和心血在这件衣服上吗？现在还没上台，衣服弄成这样，你想怎么解释？白小曼，你还不承认啊？你给我闭嘴！莫非，我看就是你故意陷害我的吧？你一直都看我不爽，处处给我作对，每次都欺负我。以前。 你有老师护着你，现在你有方总监护着你，我不过就是一个小模特，我要是真想害你，我会不分轻重就这么愚蠢吗？可是你呢？你现在煽动所有人来针对我，你到底要把我逼到什么地步，你才甘心？白小曼，你少来这套！ 白小曼，我们两个之间确实有过节，可是我这个人有话都是当面说，不会在背后搞这种下三滥、随便用。哎，白小曼，你疯了吧？就是你，你装什么装？明明就是你联合大家站队服我的。怎么动手了？对啊，你怎么可以打人呢，白小曼？太过分了，什么人呢？拍什么拍？我算是看清楚。 你们这些人，根本就是是非不分。莫非我只要一遇见你，我就没有好事情。对付男人，你厉害，我比不过你，行了吧？你好自为之。站住！把作品留下。赶紧！ 拿点冰块去，一会儿我送你回去，先休息一下。
姐，我想一个人静一静。早啊，这么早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儿？我给你打了一晚上电话，你为什么不接啊？我一直都在家里面，而且我这么大一个人了，又不是小孩子，能出什么事儿？在我眼里，你就是个小孩。昨天晚上发生的事情，我都知道了。现在公安部门呢？已经介入了调查，最近网上可能会有一些声音对你不利，但是尽量少看。嗯，谢谢你。你现在需要的不是跟我说谢谢，而是要相信我，相信我，只要有我在你身边，我可以帮你处理好这一切。嗯，谢谢你。那没事的话。我就先回去了。等一下。我昨天晚上去的时候，你已经走了。我把你落下的东西都收拾一下，你看少不少东西。如果少的话，我让他们再帮你找回来。谢谢，那我走了。顾飞，开心一点。不是晨跑去了吗？怎么拿这么多东西回来？你眼睛怎么红了？你不会在楼下跟唐总吵架了吧？他是不是欺负你了，把你弄哭了？你怎么知道是唐总？刚刚都看到了。我说了你别生气啊。其实我昨天就看到他在楼下了。昨天？昨天就看到他车在楼下。唐总不会在楼下等了你一整夜吧？他是因为比赛那件事而找你吗？姐，说实话，唐总挺关心你的。那我先去上班了，你在家好好休息。
说爱你。